是豪哥觉得最省方式，好像有常常看到12公升啊、9公升啊、16公升，那这些数据到底是什么意思呢 ？Hello， 大家好，我是设计师豪哥。今天呢，我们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在老屋透天翻修的时候，跟业主常常也会讨论的洗澡用的热水要装什么东西。今天豪哥就简单来分享一下热水系统，包括瓦斯炉，就是吃天然气的，然后是吃电的，主要是分这两种。那喜欢豪哥频道的朋友，欢迎帮我们按赞分享，然后记得订阅，小铃铛开启。那我们每个礼拜就会来分享一下在老屋翻修里面的经验。那今天来讨论就是热水，在老屋翻修的时候啊，我们的浴室格局会变动嘛，热水孔会重做，冷水管重做。那这个热水的来源呢，我们需要什么样的方式来取得？传统上呢，我们就是用这种天然气的瓦斯炉。然后另外一种就是吃电的除热式电炉，我们俗称的电炉。那再来还有一种就是我们常在那种套房出租比较常看到的这种小台的顺热式的电热水器，还有一些在南部比较多的朋友会用到太阳能的热水器，还有一个更新的叫做热棒。豪哥待会会一个一个来介绍装设这些热水器的优缺点，还有适用的地方在哪里。那我们主要先来谈谈吃瓦斯的这个热水器。一般传统来讲，它有分吃这个桶装跟吃天然气。天然气的话，比较常看到的是在大楼里面，因为这个天然气的公司会把管线拉到这整栋大楼，然后在每一个楼层都装一个瓦斯表，然后他们就是吃这个天然气的瓦斯，这是豪哥觉得最省方式，因为第一天然气比较便宜，第二它不怕你洗澡洗到没有热水了，它是永远不断的供应瓦斯在你的家里。要注意的是，我们在选择这个吃瓦斯的热水器，它有几点。第一，如果你的那上面的屋檐超过2/3，你就必须做墙排。在我们新的消防法规呢，那墙排的话，它会做一个弯管，然后要伸出去。阳台它主要是预防一氧化碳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中毒。再来呢，我们会常常看到，这个吃瓦斯的热水器啊，那我们要选择什么？好像有常常看到12公升啊、9公升啊、16公升，那这些数据到底是什么意思呢？那豪哥简单来分享一下哈，9公升啊、12公升这些公升数啊，它代表的是每分钟设定的这个温度要达到它可以烧出的这个公升数。比如说我们设定的温度是42度，那16公升就是每分钟可以烧出来42度的有16公升。两间浴室同时在洗澡的话，如果我们是买9公升的热水器，那另外一间的浴室就会去抢到你的热水，那你的热水的温度都会洗到一半突然降下来。或者是我在洗澡的时候，厨房刚好在用热水，那我的这边的热水会突然降下来。所以呢，如果3房2厅有2个浴室的一个厨房的，可能会同时在用的，那豪哥建议就是买这个公升数大一点。如果是那一种小家庭的，或者是套房2房1厅的，比较不会去抢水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买9公升或12公升这种小公升数的。还有一点就是现在有出一种助位恒温的瓦斯炉，像豪哥自己家里有装。以前我们在装这个热水器的时候啊，它是用手转的，它只会转小火、中火、大。那出来的这个水温啊，它有时候会漂浮不定，有时候冬天会太冷，然后夏天突然一下变很热，还去调来调去。助位恒温呢，它就是透过我们设定的温度，它出来的水温大致上就是差不多是在那个水温，你也不用再去调小火、中火、大火，也不用什么夏天、冬天去常常调来调去，它水温也不会忽冷忽热，这就是数位恒温的热水器。那主要这个是在吃瓦斯的。那另外一种吃电的这个热水器呢，就是我们俗称的这个电炉，除热式的电热水器。那也是豪哥常常在老屋翻修里面装设的这个东西。那除热式热水器它有分，就是加仑数，看得到的是12加仑、15加仑、30加仑，甚至50加仑都有。那我们要怎么选择这些加仑数呢？很简单，就是我们家庭成员2大1小的话，我们就选择15加仑。
那如果2大2小以上或2大3小以上呢，建议就选30加仑。加仑数它其实就是公升数的换算，1加仑等于 3.78， 那我们再自己去乘以那个公升数。主要是如果要装12电热水器的话呢，其实水电师傅一定要配一条 5.5 的专用回路给他，因为它的吃的电量比较大，所以它需要的是专用回路。常常有人说，那它是不是每天一直在加热？因为它是透过一个加热棒把热水加热起来，然后达到一个温度，它就会先暂停它的加热，但是它的水温掉下来的时候，它又开始启动加热。那很多人会说，那这样是不是很长，一直加热会很耗电？那其实是有几个方法可以做。如果这一台热水器没有时间控制开关的话，我们可以自己再另外帮它装一个 timer。timer 就是假设我们家庭设定的洗澡时间大概是在下课以后6点到9点这段时间，那我们的 timer 可以设定在5点的时候开始启动，然后让热水器来加热，然后在晚上12点的时候关掉。也就是说，这个电热水器它在耗电的时间就被你限制在下午5点到晚上12点这段时间，那它就不会一直加热在那边耗电，这是一个方式。另外一种就是可以一开始在选择品牌的时候，没有业配哦，就比如说，因为我们看到是 Sakura 还是这种专门做家电用的，它自己可以直接在上面设定，这也是一个很好的选择方式。还有一种就是这个顺热式的热水器。但是豪哥其实非常不建议装顺热式的热水器，它的原理就是把冷水插进去顺热式的热水器，会因为吃电然后加热，另外一条拉出来，它就是一个热水，那它的水温控制就是在一定的温度，也就是说它不能再装冷水进去。之前有新闻曝光，它还有些师傅装错了，他还把冷水跟热水再混在一起再出来的话呢，说热灌进去会产生爆炸。所以我们如果看一下新闻，有看过顺热水器有发生爆炸的新闻出来，而且它非常吃电，通常它一台呢都要7-8千瓦以上。那什么叫7-8千瓦呢？我们一个冷气大概现在以这种电瓶的瓦数都非常低，可能才1000瓦，1000除以对啊，差不多。那等一下吃8台冷气的电量，你就知道，如果你是装顺热式的热水器啊，你纵观你整个屋子里面吃电的家电里面，它就是排名第一。它这种配法呢，它还要特别去改它的这个电线。比如说它的电线你一定要用8平方以上，因为它非常吃电8800瓦。如果以8800瓦你装220的电的话，除以220，你要装40A 以上。那你知道40A 的 Plaka 是非常大的一颗，所以常常有业主在问我说，我们是不是适合装顺热式？豪哥建议不要去装顺热式。第一，耗电；第二，危险；然后第三呢，它常坏。为什么？因为它常做动，它里面很热，瞬间加热，然后又瞬间停下来，所以它每2-3年就会坏掉，然后它的加热棒就会布满这个水垢，白白的，然后就很容易坏掉。所以顺热式非常不建议。如果要装吃电的话呢，我们就装这个除热式的电热水器。还有一种在我们南部像豪哥的所在地高雄市这边的，有时候我们也会加装这个太阳能的热水器。那太阳能热水器很简单，它的原理一样，就是它其实就是一个电热水器，在外挂太阳能板，它用太阳光的热能转换成电力，然后驱动这个加热棒，然后造成一个电热水器的效果。它一样是一个保温箱在上面，在南部也常常看到这个电热水器的配置。只是说太阳能的热水器因为装一台起来都要5-6万起跳嘛，因为它要施工，可能还要请吊车来。那整个这样摊提下来的话呢，可能要抓大概8年到12年的时间，就才能把这个整个预算摊提回来。那当然12年过后你就每天洗的热水并不能挤嘛，除非像最近一直下雨的话，那它还是需要吃电。刚刚豪哥讲，它其实就是一个电的除热水器。再来最后一个就是比较少看到的，叫做热棒。那热棒呢，它有一点类似压缩机的启动，然后跟它的热交换，所以热棒它的主机看起来有点像我们冷气的室外机，其实它作动原理一模一样。
只是热棒它在启动的时候制造的那个热能透过水可以变成热水，然后它的这个室外机吹出来的风啊是冰的，我们的这个冷气机啊透过那个风管吹出来的是冷的，但是它的室外机排出来的是热的，所以它们两个的作用原理是一样，只是交换相反的。热棒这种热水器啊非常的昂贵，所以它要摊体的时间更长。通常呢这个不会用在家庭，会用在哪里呢？像豪哥最近在设计一个健身房，那健身房它每天在用的这个热水量就非常大，所以热棒呢通常都会用在这种商业空间，而且是多人数的，比如说旅馆啊，比如说这个汽车旅馆，比如说这健身房都会用到这种热水，就是蛮常用大量的热水的地方才会去选择热棒。不然一般家庭的话呢，主要就是吃瓦斯的热水器，还有这种电热水器，再来就是太阳能。好，那我们今天简单的就分享到这里。那如果还有什么大家想知道的，可以在我们底下的留言来询问不是询问来建议。那豪哥会请小编收集资料，我们就可以来分享一下我们在这个室内装修这些经验。好，那我们下礼拜见，拜拜。